一个视频就能学会冰箱的所有故障问题。冰箱冷藏室积水严重，我们只需要用一把细铁丝把这个后面的排水孔给它疏通干净就可以了。如果冰箱的冷藏室结冰，我们可以把温控器适当调小一点。如果还是不行，我们就检查这个密封胶条是否老化，老化的话直接更换一个新的，再给它关上就可以了。冰箱如果不制冷，压缩机也不启动，我们直接找到旁边的这个启动器，把它更换掉就可以了。如果压缩机摸起来是冰凉的，没有反应，我们把里面的这个温控器拆下来，给它更换掉就可以了。如果冰箱的压缩机也启动，但是呢制冷效果就是不好，那这个时候我们就很有可能是冰箱缺氟了。然后呢，我们只需要查到漏的地方补上氟就可以了。